伊爱讲上凉的，咱这样大汉是浅浅的。对啦，哎，你不会剥，这可以卡在木头上哎。我那边讲我们辛苦累积这么久的蜡烛，一边甲烧了呢。讲阿母既然叫我们全部毁弃掉。当然，那已经不能用了，那么臭。拢是阿朱蜡啦。烧的全部都是二氧化碳，伤害你们的肺，然后污染我们。这还可。啊，即摆你用香香的，都会改用干嘛？袂啦，阮拢会进化呀。拢改做干毛是。迄是臭竹仔无美感呢，这种是真的。伊就拢甲做乌色色啦。啊，伊就无迄个美感呢。伊的美感就是用乌色色，伊的美感就是蓝蓝做伙。够多我